那高了没？我不知道，可是它移上一点啊。他是要等那个其他的那个landing好了。应该没有，他刚在那个。还是那个不是飞机啊，那个只是 UFO 没有了，可是还没有动。哎，对呀，越来越高就是越来越就是飞机啊。但是有可能是 UFO 啊。UFO 比较 rare。不要来啊！你看，有些人呢，来这啊，来这啊。有些人呢讲 UFO 啊。很久以前他们有2个人看到，是来了吗？哎，我看到2个多鸟，那我就喂给你。我看到一些翅膀鸟。我看到它的头了，哇！来这，哇！没有了吧？